瑶瑶啊，我是受总务司那边的熟人托付，在城内好生照顾他，别让他再往船上跑。你问我总务司的业务范围，不知道呢。瑶瑶这个小家伙呀，总是爱到船上来玩，但他那副扑闪着眼睛，见什么都新奇的样子，让谁都狠不下心来赶他走。唉，差点要打乱出航的计划。可爱，像小团雀。她呀，是我引以为豪的小师妹哦。不过呀，她很久没来万明堂玩了，是大师傅放心不下吧？明明生的云来大章鱼那么好吃，瑶瑶上次不光不让我吃，还叫上大师傅一起训斥我。有时候真不知道到底谁才是师姐了。是在谈论甘雨正帮忙照看着的小姑娘吗？不用紧张，此事我并无声张的打算，就当那个船长总能做一两件聪明事吧。对了，这瑶瑶近来光顾着吃海产了，你得想办法劝劝甘雨，叫她为瑶瑶多补充些瓜果蔬菜才对。